欢迎观看聊人日记短视频。干嘛？你在吵什么？没事没事啊，你咋了你？我想换个衣服，你先出去一下。啊，行行行，赶紧快点快点，墨迹，快点啊。Three days later。哎呀，呀，换完了。怎么样？啊，好看好看，特别好看，好看的不得了。你怎么那么敷衍？没有啊，发自内心的说的。我感觉不行，我再换一身。嘿，你这事儿比事儿逼的呢。2000 years later。不是你这都换三件衣服了，你要干啥去啊？我要去约会了。约会？跟人约会啊？我干嘛要告诉你？不是，不是男的女的呀？你跟我说说。男的。不是。我走了。哎呀，我肚子疼，你陪我去医院呗。哎，你自己不是，哎，我肚子疼，你带我去医院，别约会了，行吗？你别装。不是，你这男的你熟不熟？我认不认识啊？靠谱不？比你靠谱啊！哎呦我的妈！然后你早点回来，哎啊，你早点回来行不行？好好好。Day two, day three, day four。不是你喝酒了啊？跟你有什么关系？你跟人喝的？不是你到底跟那男的啥关系啊？你有病是吧？你知道我等你等了一点多。我让你等我了吗？不是那男的到底干啥的？你俩啥关系啊？不是，要不我给你200块钱，你告诉我。你神经病啊你！啊，不是我给你钱也不要，是你傻还是我傻呀？你才有病呢！凭啥只请你吃饭呢？我也想约会。昨天女室友也不知道跟谁约会去了。谁呀？哟，嘿，这谁呀？送我个礼物，还这么神秘搞的啊？什么呀？嘿，兔毛毛。送给最亲爱的你，爱你的小飞。妈妈，妈妈，出来。干嘛？你在外面是不是有野男人了？神经病啊你老公，什么野男人啊？这是哪个野男人给你送的礼物啊？滚吧你！你干嘛要偷看我的东西？是不是昨天约你吃饭那个野男人送的啊？你吃醋了？对，我吃醋了。凭什么只送你一份礼物？他不知道你还有个室友吗？神经病啊你！啊，谁神经病啊？我看那个野男人才是神经病。明知合租，凭什么只送你？至少得一人一份吧？啊，小气鬼。2000 years later。小飞，你送的礼物我收到了，我很喜欢。哎，你过来。咋了？你看这个好看吗？这个衣服不是你这要送给那个野男人呢？哎呀，你走开呀！你看好不好看？不好看，死烂男的干的。你神经病啊！你是枪药了今天。